运行在进入器的摄影设备有没有听到相关的情资？也使用中国字？我们已经有查查过相关的一个状况，那我们局里面并没有使用录制的行车记录器。行车记录器恐怕也成了中国渗透工具。日前爆出军将官坐车、指挥官战备督导车等车辆使用中国厂牌在贴牌的行车记录器，让立委忧心军事首长和基地是否会有行踪外泄疑虑。包括外车进入到本局也都必须要关闭他们的行车记录器。那假如是有一些的这种电动车它行车记录器没有办法关闭的话，我们都要求他们必须要更换车辆才能到我们局里面来。国安局小心再小心，进营区行车记录器通通得关闭，连总统车队要进国安局进行简报作业也要按着规矩。营区维安相当森严，不过中国无孔不入。前阵子中国媒体盯梢国内政论节目风波持续延烧，蓝绿都紧盯调查进度。现在是直接中国记者进来这件事情，这一个对国安局来讲是一个不常见的现象，还是已经有掌握的现象？陆委会相关或文化部相关的一个核定才会进来。那因为国安局并没有司法调查权，所以我们只能把有这样的一个样态来移送到调查局来进行侦处。我所知道的是，高检署也已经开始立案在侦办。一切进到司法程序，细节国安局、陆委会不便多谈。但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就是要打破砂锅问到底。来宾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问过他？他当天新闻写的报道，这个所谓的大陆人，我不管他是不是赵博，他在哪里出现的？这个已经超出我们的。为什么超出？超出在哪里？超出在哪里？你跟我说。我们就算问他们也不会回答。我觉得由司法单位来。不是细节，他新闻就有写了吗？徐巧芯高分贝不断质问，但国安局陆委会好无奈，因为两个单位有掌握消息，不过根本没有司法调查权，一切都得等检调单位进一步厘清。民生连线宋红玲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